班紧做，免去南风。夜班紧做，免去南风。南风，南风，群悠群。南风，南风，烟又烟，烟又烟。太阳东，夜夜数，最好是摆摆看天不忘，一手偷偷剪下心思。水无限，因处是顺境开天，强的是纯属南天北人。观世菩萨，你要保杨小姐平平安安。我们要一起去南区选拔赛，一起出国，扬名世界。还有，我有不要再跟她吵架。哇，对。哎呀，杨小姐总是哦，唔见我哋哦。哎呀，哎，教授，董事长，你按金总做嘛咯？等看啊，廿年後大亂做一間房，慘上咗幾分鐘。就係講咩？哦，好點點咩物解啊？這年同他人比賽嘅事情，也必是這條雙年嘅物解啊！也好，唔係睇講下漫長嘅時間，楊小姐還睇一樣的呢。先解決高廉嘅事情當錯啦。冇錯，人要唔係情唔動人啊，情才情，咩比佢強啊？雖然佢每擺都同佢作對，但係
待小人的安定，小人的对伊也有感情。是讲，也下来问教练的话，来讲小人的敢有办法适应，也唔想伤到小人的心。无安尼好嘛？那恁请遐宋范训教练啊，去退役好嘛？安尼做唔得啦。哎，讲来讲去哦，觉得郑教练嘅唔错，杨小姐诉讼啊，佢都照睇啊，挨抗去啊，迄唔想开一正音，蔡哥。沉默佛先生，是，我偷偷面海米视察过来，我听你做乜嘅？哦，呀哈，杨小姐诉讼的，郑教练有辞职，求吹胜利到呀哈，忙有乜嘅成绩，有咩出很多事情做。等到我们球队打进世界杯，那这个签着大家名字的石膏就值钱了。对啊，你叫一声拆石膏是要好好的拆，不要破坏我们的签名，不然钱就飞了。我要多签几个名，万一我的名字被医生搞坏了，那就糟了。教练呢？怎么没有看到他来？听说教练辞职了。为什么？他是因为我受伤才辞职的吗？应该是吧，不然他为啥辞职呢？你不知道就不要乱说。哦，很痛嘞，我没有乱说，大家都这样说的。大家说的不见得是对的，教练凶巴巴的，什么人的话都不听，说不定是学校要他离职的。不过就算离职，也要来看一看杨小姐的伤吧。毕竟杨小姐是因为她决定我们跟城邦比赛才要受伤的啊。就是说嘛，害人家受伤还不来看，我看他已经是心虚，所以不敢来看你。不来看就算了，他那么凶，说不定来了又把杨小姐骂了一顿。看他平常在球场上凶巴巴的，原来是个胆小鬼。换人也好了，免得我们动不动就被罚。最好是换一个不会罚的教练啊。你们不要把教练说的那么坏，其实他人没有你们想象的那么坏。你们自己想一想，他对我们好的时候。每一次练球，教练都是亲自喂球给我们打。你们想想看，球员这么多，他一球一球投，对他的手臂是多么大的负担。对哦，教练的手臂好像有运动伤害，有时候也忍着痛帮我们喂球。我们晒太阳，他就跟我一起晒太阳，不会自己偷偷地躲在树荫下。我们吃什么东西，他就吃什么。我从来没看过他买什么好吃的东西自己独享，只要他有好吃的东西，一定会分给我们。尤其是我，教练觉得我食量大，老是吃不饱，所以都会把他的菜分给我。教练平常看起来很严肃，对我们很凶，其实他很关心我们，照顾我们，每天都看我们睡了，自己才去休息。教练假日还会约我们大家去打家财领毛，
还会自己出钱买糖，泡柠檬汁给我们喝。我还记得柠檬汁的味道，香香甜甜的。因为我们假日不一定会回家，他怕我们在学校会想家，所以才会安排一些家庭活动，邀请我们参加，也让爸爸妈妈可以放心的把我们交给学校。我会受伤，是因为我没有听家人的话，好好练习花蕾。如果这样怪罪他的话，我自己会不好意思。其实你们对家人意见那么多，就是他很严嘛。但是他不严，怎么带球队了？你们听说过3万的球队能得冠军吗？那我们去把教练找回来。球也要把他求回来。仔细想想，还真是我们不对。本来就是你不对啊，不知道感恩，还在背后批评人家。你平常批评的最多，还敢说我？我哪有？明明就是你。好，你们不要吵了啦。你们觉得这样会轻易的回来吗？陈教练，陈教练，陈教练，陈教练。哎，这边集合。各位啊，最近看你们练习的情绪呢，十分的低落，也非常的没有精神。不要以为说是在曾教练不在，你们就可以偷懒。距离比赛啊，已经越来越近了。你要不时的去提醒自己，加紧练习，绝不可偷懒，知道了吗？知道。大声一点。
知道。好，出发！加油加油！董事长，还有事情要处理一下哈，要叫让他麻烦照顾一下。好啊好啊。杨小姐，我们一起参与大家的练习吧。虽然不能跑步，精神上也要与他们同在。走吧。谢谢董事长。小心哦。是，没有，走，精神大数运，是，没有，就，精神大数运，走错路了，是这一条。哎，听到了没有？哎，走错啦！董事长，我们跟过去看看就知道啦。不对呀，我们要走这条路，万一他们迷路怎么办呢？不会啦，大家对那条路都很熟了。熟啊？走。你们这是？这是我们昨晚临时开会决定要这么做的。教练，请你回来教我们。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教练，我们希望你回来继续带球队，我们需要你。你们这些孩子，教练回来吧。教练回来了。其实教练也舍不得你们，辞呈一递出去就后悔了。可是教练要对杨小姐的伤负责啊。教练，是我没有确实练习好道理的姿势才会受伤的，与教练无关。你们都是我的好孩子。我们不能没有你，你救回来。只要你救回来，你要我们跑几天操场都可以。你救回来啊！好，教练明天就回去。你们不必这样，既然提出辞呈，我就有不回去的决心。教练你不回来，我们就一直在这边不走。我不会因为你们这样就违背我当初的决定。你们回去吧。怎么会这样？跟我们想象完全不一样。我们回去吧。不，董事长，教练不答应，我们就不回去了。教练有他自己的考量，你们这样就是为难他。首席。
我不是叫你们都回去吗？怎么还在这里？回去，统统回去！曾教练，看在孩子那么有诚意的份上，你就回来吧。教练，回来吧。好。如果你们说得出我为什么安排你们跟陈棒友谊赛的真正用意，那我就回去。教练让我们适应大人的身高，感觉跟外国选手的比赛状况。看来你们并没有从这场比赛学到任何启示。等想到答案，再来找我。现在回去吧。董事长，别让孩子在这里站着，带他们回去吧。孩子，我们回去吧。依我看啊，教练一定是要让我们学习城棒选手的战术。他们城棒选手都比较聪明，用的战术也比较复杂。不对，我看他们也没有什么战术，就是很轻松的跟我们打。依照他们的实力来看，轻松的跟我们打是当然的啊。会不会是让我们学习他们的轻松啊？你看他们跟我比赛的时候，一点都不紧张像这样吗？别闹了啦！怎么可能叫我们学人家轻松的比赛呢？教练一直叫我们要专注、专心。说的也是。哎呦，答案到底是什么了？啊！提供杯啊！如果答案是战术的话，请我姐选杯吧。你干嘛这样啊？你才不要这样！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晚，别闹了。是你自己想不出来，干嘛拿我鞋子出气啊？其中会很目解啊！我教官咩伫爽下，明白个规边人太家爽脑筋啊！其实无上讲啦，都无人做得做教练。多数，算的啦，挨讲哦，求啲中下盘送教练来带就好啊。我也有效果啦。我迄家要卡留字条的本记，题也唔费用啊，我始终系当无面子啦。但是，生人呢，按夫记，我也相信，伊迄真心对待生人呢，生人会知我对佢安怎啦。这教练吼，唔但请拢甲搞生意拢能打球，伊睇下省发各方面的事情啊，全部拢有照顾到呢。俺咩呢贵安部诶，枕头贴到个个都会想唔到。阿福诶，平常时像山后一样的头脑按灵法，同我听咩啊？唔是咩，咩都听我咩强用咩无啦。佢按用嘅形容僵硬嘛，唔好听人讲。就像哦，施工地度嘅石头又粗又硬啊，按用嘅形容数唔起，按用嘅形容千定形容，佢按用。等下，唔头下讲乜嘅？挨头下讲哦，佢数唔起啊，我讲唔错嘅啊。生人咧，
同大人打球，佢面地會輸，會傷害到小人嘅自尊。佢喺面地講難定要反對佢做乜偏偏係按堅持？唉，佢啊好屌，好吵事呢，一種人愛情看磨，佢哦挑事哦打叫弄蟲咬啊，吼！阿用做你看出來，佢唔係好教練哦。捱啲咧，認輸，乜解啊？認輸，董事長，我應該點會啊？認輸，認輸。鄭教練，鄭教練。鄭教練，鄭教練，捱啲起碼嘅。係樹蒼茫，面地不可比，唔係堅持好按嚟做，只會上本一旦學習。馬嘅人都樹嘅風土，還有體育精神，難怪哦！一定都佢怪來怪去嘅時節，弄唔出來當。每一個人讓我享受樣嘅感覺，往往天邊睇，馬嘅人都樹。啱你講，臭無。阮講錯嘅。鄭教練，新年嚟當提一定，聽埋佢好。教練風景也好好。大家专心一点啊！再这样子下去啊，不要说是全国冠军。就是来去选拔赛，我保证你们都不一定能上。大家打起精神，认真点。大家争气一点！不要让郑教练给看扁了！教练，是董事长答对你的问题了吗？是啊，那答案是什么呢？哦，就是董事长，有些事情呢是要让孩子们自己慢慢体会，用讲的不一定会讲清楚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就暂时保留答案。如果你们要是答得出来的话，我就送你们一份奖品，好不好？耶！好，现在开始大家准备练球了。来，精神喊完一次，配合，加油！对。董事長，鄭教練佢真係講我做來。當然的呀。大叔啲哦，你講法信翻然哦。你好幫球吹，一天我打出名聲出來。唔看論，改革，長過做一啲
爱哋嘅实力。没案，就！好，上！挨步。联合国即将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为中国的唯一合法代表之际，国民党政府坚持汉贼不两立，宣布退出联合国。从此以后，中华民国的国际地位大幅滑落。中华民国退出联合国告全国同胞书第26届联合国大会违反宪章规定，透过阿尔巴尼亚等附匪国家之提案，牵引毛共匪帮窃取中华。退出联合国啦，迄片毋是要大鼓类无？妈，你唔是笑啦？把你伞也无按用啊，臭毛。唔过，来，喂，你呢？嘿，好，内电哦，弟弟也改好啊，冇事啦，唔是笑啦。嘿呀，嘿，好，移民嘿，你唔免讲哦，今一道同学啊，都攀高飞的，古时候冇伢意思用的。也按多年，没做好好咩？老弟讲唔是啦。也爸讲唔是吧？哎呀，好啦，你等哦，也好哈，好就好的啦。莫讲安多，听爸乖乖的，好。你因讲的也对呀，唔过世界哦，都有人在抗议，唔对哦，又要乱起来。妈，我想按倒啦，冇事啊。总爱啊，人出家坚强啦。迄讲亚勇士啊，他甲拢去移民，去外国，你用叫妈我本人看无？你都会安用啊？你听不用睇嘞。以前啊，日本政府的时节，都有人在注意你了。好得咯，隔壁个马水先生哦，都听讲好法，那么无事的哟。人生哪要有行行做按顺序呢？总要有喜有乐，有输有赢，拄到问题，想办法解决啦，怕嘛个喏。喂，阿玲过来？嘿呀，有啦，阿同阿爸有看到新闻的啦。嘿，唔是笑啦，阿爸讲哦，会冇事情啊。嘿呀，唔是笑啦哈，这个啊，我顾注意些嘞哦。好，你安样哈？好。条下也唔点乜人提嘅建造，赖天发打归来啊！评论就讲啊，无相干，无要紧。阿玲姑本来都过会紧张的人啊，无讲哦，就是冇按。好啦，无爱泡茶。妈，你就好啦。烫啊嘿。哟，嘿哦，安尼球赛也要去比赛了。你讲乜解啊？我讲，美好的球赛也要去比赛咧。真的呀？你唔做些讲咯？
恁按球的，我比赛也唔做啥讲。王爷讲，艾登美好棒球队已经要出发比赛了，请保佑艾登顺顺利利。王爷讲，也了球员日赛夜赛，每日拢提个好牛毛落个苦练。今日下，艾登要参加南区的比赛，请保佑伊登。可以发挥自家的实力，莫替比赛地图失错，拜托拜托。王爷公，不好意思，我有一个观世音菩萨的护身符，这是我妈从庙求给我的，我从来没有拿下来过。梁兄哥是我们的游击手，守备的时候身手灵活，头脑清楚。对于球的判断力很强，由他把守内野，对方的球休想通过他的防区。杨小姐是三垒手，她的基本动作扎实，所以在比赛的时候很少失误，打击很强，经常会击出落点很好的安打。王爷公，我哥生了一个儿子。我妈说我已经当叔叔了，所以做叔叔要叔叔的样子。请保佑我侄子平安长大，我会把我的球技统统交给他。阿西是一垒手兼外野手，有时候也会担任投手，长打率很高。新明啊，我不知道你是谁，但是我知道您很灵。如果我们可以一路赢上去，得到冠军之后，我愿意把每餐4碗饭减成每餐只吃3碗。阿农是我们的首席投手，我花了很多的心血在他身上。他反应灵敏，性格沉稳，手背特别长，手掌又很大，擅长投内外角的变化球。阿豪是中间手。对高飞球的位置判断快速准确，传球跟驻杀有他独到的功夫。马肯还是内野手和捕手，经常都会有惊人的手背和阻杀的动作。阿元是我们的队长，他是擅长投下坠球的投手。这些球员都是我一手培养出来的明日之星，请王爷公一路保佑他们走向成功之路，胜了不骄傲，输了也不气馁。快！比赛要开始了。接下来我们将为您转播的是美和少棒队对金龙少棒队的比赛。听说啊，美和是今天呼声最高的球队。对，我最喜欢阿龙的曲球跟变化球。阿元的下坠球也不错哦。过关斩将。其实，对了，徐师，我听说这次集训的钱还有上台北比赛的钱都不够，是不是？先生的领导之下，途经波折。对啊，大概要7、8万块吧。不过目前为止，只有台南市棒球委员会的主委杨家宝资助我们1万块，屏东县政府补助2万，内埔乡补助5000，其他不足的经费啊，到目前都还没有找够。各位，我们这边小朋友啊，都这么认真努力的打球，如果今天因为经费不足没有办法比赛，真的是太可惜了。我们有钱出钱，没有钱的，我们也需要你的精神支持。现在愿意捐钱的，请把钱放到这个桶子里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需要你的支持。好像支持我们这么多，
谢谢，我们需要你们的支持，真的太重要了。这些小朋友这么辛苦，谢谢大家。喂，寇嫂，很冒考天师，必须要考试，哦。好啦，来滴啦，好，好。开始诶，爱倒的呢。妈，阿飞爷，啊？贴你啊！妈，你有用贴偏手啊？拄小问好。有啦，比赛开始诶，我会紧张诶。妈，电视看会到版呢，你唔会看哦。廿爸哦，来看观战诶，我好看哦。你看啊，看边样诶，哪有话讲啊？妈，几精彩呢！你唔爱看？你迄太精彩诶，我看到心中都要跳出来，我唔爱，你看啊，你看，阿仙姑要加油哦哈！好，加油啊哈！好，哦，乖，哦，你看，啊，你话讲啊哈！好，还会同你讲啦。哦，要加油哦，哈。乖。这是一记漂亮的双杀，美和小将滴水不漏的防守在这次赛事中展现无疑。厉害，太厉害了！哦，加油！哎，传得好！哎，梁主哥传得好！哎，帮我们打了，给他们一点颜色瞧瞧，加油！加油！心脏都快跳出来了，董事长，现在我们士气这么，只要打出一支全垒打，就有2分了。哎呀，太可惜了，哎，差一点就成。董事长没关系，我们下一棒啊是强打杨小姐，她一定可以打出令人大快人心的全垒打的啊！姚姐加油！这样好吗？万一全垒打打不成，留下残垒，那多可惜啊！我觉得还是应该用强迫取分的方式，至少可以得1分啊！哎，曾教练，现在用长打稳吗？我觉得还是应该用短打。你快点告诉杨小姐，短打。你看吧，我就说要用短打。我们慢慢来嘛，不要一下子就要求长打。全垒打哪有那么容易的？哎，为什么我说了半天，你都听不懂是不是？用短打嘛。
我就说应该用短打嘛，最起码还有1分。现在什么都没有啦。董事长，我知道你是教练，我不应该干涉你。可是如果我的意见是好的，你也应该要适时的接受啊。我知道我们的小孩可以打，也可以打出全垒打，可是我们还是要以大局为重啊。我再说一遍，这是我的球队。什么你的球队？我一直忍气吞声，不想干涉你太多，因为你太过分了。我不认为这是你的球队，这是我们的球队。没错，我站在董事长这边，你以为什么东西啊？出去！你现在叫谁出去啊？你们都出去，不要影响我的比赛。哎，你现在在对谁说话？董事长是美和棒球的创办人，他是董事长哎。是谁都一样，你们通通给我出去！没有我的同意，谁也不能来干扰我的战术。你固执到不行。如果不想美和队输球的话，你们都出去。出去！你出去！你怎么还不走？我不走，我就是不走，看你把我怎么样！哼！行无来面那强那，班行无来厝那，困转那个南马风啊，冲山流来过那。来人呐，土贫落苦呐，偏背那个猎巴国家。